这个不是你的手机。那这是我，这是我钥匙掉在那。哎呀，我是抹下车上了，你在这呢。当时我从这个吉祥村地铁口经过的时候，人行道上有人招手，我就下意识的车就慢了一下，他就冲过来拉个车门就上了，然后给我说他去咸阳机场。完了，我就是车就慢慢走呢，我就跟他说，那你就要扫码啊。他说扫。结果他要走高速，结果一直感觉他这个码没扫好，我就问他呢，我说你码扫好了没？他说他手机打不开。哎呀，我心里面就有些疑虑，我说自己手机怎么能打不开呢？当时就是路上的车流量比较大，当时也靠着边，我就车靠边了，然后就是通过和他交谈，我感觉这个电话不是他的。我怀疑这个不是你的手机。这是你讲别人的，当时可能想过两次，我说怎么会听着电话响呢，他又打不开，可变了，我就和他在那块看话呢，我说我给你看，看了以后我发现这个手机左屏的这个配件好像和他这个本人不相符啊，我就问他是不是他的，他说是他，我说那你把这个打开，他给我说密码，然后我打开也打不开，在这个过程我他自己就给慌，他就说这个是他买的新的，买的二手的，我说我感觉你这不对劲，我得报警。我就说这话，他就完了嘛。哎呀，你说你不要报警，这个手机要把你摔了，要不然我就不要。就是在这个过程，我就给咱警察报警了，也给车队报备了一下。然后这个过程中有电话打进来，我就接了。他说电话是他。9月25号上午11点多，南宁市一辆满载乘客的快七路公交车行驶到友谊路和纳红路交叉路口附近时，一名60多岁的男乘客突然要求下车，但被驾驶员黄才林以还未到站拒绝。结果这名男乘客与黄才林争吵了几句之后，突然想要抢夺他手中的方向盘。男乘客这一危险举动把车上的其他乘客吓得不轻，就在这危急时刻，两名年轻小伙赶紧上前将这名男乘客从主驾驶位附近拉开，并出言劝阻。事后南宁警方依法对这名男乘客给予刑事拘留。他就上来那个，他就气犯这样，可能会造成交通事故。事后警方经过多方查找，最终确定在快七路公交车上见义勇为的两个小伙是广西商贸高级技工学校学生彭明乐和陈才峰。在接到南宁警方的反馈信息后，学校决定召开表彰大会，对两位学生的义举给予肯定。两位同学见义勇为，我们学校也对两名同学进行奖励。表彰会上，广西超大运输集团有限责任公司和广西商贸高级技工学校分别给予两人每人2000元的奖励。出于本能就上去扯了，比较危险嘛，又没人站得比较近，我只能上去把他拉开。举办这个表彰大会，把他们弘扬下去，在全校营造一股人人崇尚正能量、肃正气的一种良好的风尚嘛。8月份的时候呢，有一个客户添加到我们的微信，然后说有一批货物要寄到境外去，那几天以后呢，他是通过一个货拉拉的形式送到我们公司的，我们就按照物流管控的那个要求去做实名登记、录入云地安、开箱检查这些工作。而就在开箱检查的时候，这个看似是一个集成的小家电的货物上的一个小细节引起了小哥的注意，他觉得这个货物不对劲。但是我们在开箱检查过程当中就发现有明显的焊接的一些现象，就是我们有问那个司机，他说他是从那个中山那边过来的，那他给我们的两件货物总的重量也才30-40公斤，而且这个产品从我们对他的认知价值也不是很高，就是他两箱货一共是8台，那我们在称重的过程当中8台的重量都不一致，我们就联系到警察，那拆开之后也确实是发现里面有夹带的东西，那个白色晶体的东西。根据这两名白云快递小哥的举报线索，广州白云警方先后破获了寄递渠道涉毒案件2宗，抓获毒品嫌疑人20名，缴获毒品氯胺酮约7.5公斤，毒品冰毒487.3克，是全市寄递渠道百日攻坚行动取得的又一重大战果。我们也是见一宗打一宗，坚决不手软，而且呢是穷追猛打，利用这个物流渠道寄递的这个毒品的人员的敲诈欺骗，一定要打下去。今天上午，广州市在白云区组织召开全市寄递渠道禁毒百日攻坚行动推进会暨白云快递小哥举报奖励仪式，奖励人民币超20万元。